来看范例2如右图，竖线上 A 点表示 4s 平方 ，B 点跟负3相距 s 单位，已知 AB 互为相反数，则 A 点所代表的数，注意看 x 个单位往右边，所以加，所以 B 叫负3加 s 嘛，而互为相反数，把这句话画起来，互为相反数，马上就要想到相加等于0。所以我就知道 B 点的坐标加上 A 点的坐标就等于0嘛。所以这个题目其实是解什么？2元一次联立1元2次，对不起，1元2次方程式。所以 4s 平方加 s 减3等于0。来注意看，做十字交乘因式分解，所以4、1嘛。哪两个数相乘3相差1？正和负差嘛。3跟1啊，3跟4刚好差1。最后是正的，所以正的大的是正的，小的是负的，所以横着看，所以多少？4x 减3乘以 x 加1等于多少？0嘛。注意看 x 代表单位长，所以从这边你就知道 x 是正的，所以我就正的加1不会0，所以只有 4s 减3会等于0，所以 x 等于多少？3/4嘛。好，那 x 等于3/4，他问你 A 点坐标，所以 A 点叫什么？4x 平方，所以等于多少？丢进去4乘以 x 平方 ，x 是3/4啊，所以4乘以3/4的平方，来4/3平方多少？4乘以4的平方16，3的平方9，该约分的约分，4跟16约掉4。所以等于多少？9/4，等于9/4。